something in those trees. Yo, what's up？ 欢迎回来 Rider ATS， 我是阿豪 ATS。今天这一个不是一档探险节目啊，但是今天这一个是一个要发掘一台很好的车的一集影片啊。今天为大家带来的这一款车呢，没有错，相信很多人听到它的名字可能会没有那么喜欢，因为它的这个市场份额可能在马来西亚比较少，但是经过今天的一整天试驾下来呢，我真的很喜欢这辆车，我也很推荐大家去试驾这一台车。这一款是什么车型呢？就是我身后这一台来自长城 Great Wall Motor 的 Harbour H6 HEV Hybrid 版本的 C Segment SUV， 这一台车真的 very good job 啊！OK， 看到我的这个背景啊，好像荒山野岭这样啊，然后可以听到一些虫鸣鸟叫声。没错，我们现在来到的是一栋废楼。为什么会来到这里呢？其实是不小心走到这里来的啦。今天我们就跟着长城汽车 Great Wall Motor 浩浩荡荡的从吉隆坡把这台车一路开到 Johor Bahru 的 Desaru 这里来。没有错，这里就是我的 hometown Johor Bahru。然后把这辆车开到这里来呢，就是为了带给大家一系列的测试啦。这一台车之前我们有做过一集影片哦，是它还没有发布之前，我们有为这一台车做了一个比较算是深入的外表还有 interior 的讲解影片啊。那今天我们也会带过一点点，因为跟之前我们拍的那一台有一些的差别。然后我们还有在这个外观跟 interior 方面发现一些新的东西，也会在今天这一部影片告诉大家啦。那之前那一部影片，如果你们没有看过的话，可以点击影片右上角这个 link 过去看一下啊。OK， 首先我们可以看到这一台车的外观啊，这辆车的外观呢，这个外表的 design 啊，其实喜不喜欢这个东西是因人而异啦，各花入各眼。你问我的话啦，以目前很多 C segment SUV 已经进来马来西亚了，包括已经在马来西亚卖这一段时间了的其他 C segment SUV 来讲的话，这个外观对我个人而言啊，这个接受度是很高的。虽然讲一开始我看到它的这个前面沙龙这边啊，很多这个小钻石这样的东西，会有一点点担心，会不会很像它的另一家竞争对手品牌的其中一款车那样，看起来好像很有那个密集恐惧症啊。但是其实看到实际的这一台 Harbour H6 HEV 过后呢，完全不会。讲真的啦，我觉得这一个 design 看起来还真是蛮好看的。然后我们可以在它的车头大灯这边看到，整个 design 呢是没有那种很 fancy 上面给你 daylight， 下面才是头灯这样子，它上面就是大灯，然后也整合了 daylight 在里面。这个 daylight 我们可以看到它是写着 LED Premium Vision 里面是 LED 的头灯组啦。当然现在已经来到2024年了，不可能再给你这个卤素灯泡了。来到这一台车的侧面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Sport Rim 就是我之前一直有在调侃其他品牌方他们现在在生产一些新车的时候 ，design 一些新车的时候，都会用上一个 dual tone 的 design 老实讲那种 dual tone 的 design， 我个人是看了很腻了啦。所以这个全黑的 design， 它完全不单调看起来其实真的还蛮好看的。然后它是一个19寸，轮胎方面是225/55 R19。给你一个Hankook的轮胎韩国牌子它不是给你那个 GITI 的牌子的轮胎啦。现在我们来到这个车身侧面我们可以看到这一台车它就是一个标准的 C segment 尺寸这个是一个 C segment SUV， 所以我觉得这个尺寸看起来就是 C segment SUV 该有的样子为什么我会这样讲呢？因为有某个品牌它宣称自己是一个 C segment SUV， 可是你真正看到那台车就是小台，就是小辆。但是这辆车不会看起来就是一个很霸气，真的是有符合这个 size 他们官方所讲的这个 size 的体积所以看起来我觉得整体表现是非常的协调协调很重要。如果一台车不是很大辆，硬要弄大辆那个看起来不协调就很丑了啦。
后面的 brake 灯呢有第3盏，它的第3盏 brake 灯是由4盏这个红色的灯组成的，它是安装在这个 spoiler 上面的。它这个 design 啊，不是为了让你看起来很 fancy、很特别、很好看而已嘞，它是有实质的作用的。为什么我这样讲呢？如果一般上的车我们都知道嘛，它的第3盏 brake 灯一般上都是放在镜子里面，可能在上面，可能在下面，就会有一个问题哦。如果你的车的灯粘得比较黑的话啦，这样子你的这一台车在踩刹车的时候，可能后方的车就没有那么容易看得见你的第3盏 brake 灯。但是这一台 Harver H6 HEV 呢，不管你的灯粘多黑，只要它踩刹车，第3盏 brake 灯亮起来就是非常的明显啊！大家要知道，我们马来西亚的这个 JPJ 规定哦，在整台车的后半部啊，这个车镜是可以无限黑的啊，当然不是黑到不能穿透光线啦，但是5%的穿透力也是可以的。看完这辆车的 exterior 呢 ，interior 方面又有什么差别呢？这一次的 interior 配色呢，是他们所宣称的 dual tone color， 黑色跟一个米白色。但是其实对我来讲，它是3个颜色，黑色、米白色，还有一条好像古铜色、金黄色这样子的那个饰板啊。其实我个人不是很喜欢，尤其是在 steering wheel 那一个位置。如果我买这一台车啦，我应该会去把它 wrap 掉啊，可能弄成灰色啊，弄成银色啊，都好。都会比现在的好啦，我觉得。好啦，只是这样带过，看一下这个外观还有 interior 做了什么样的改变。现在我们要来进入的就是今天这个主题的主要内容了啦，就是要把这台车开上马路试驾，体验一下到底这个售价那么便宜的 C segment hybrid SUV 驾起来是什么样的一个感觉？会不会不好驾啊？会不会软软啊？会不会没有力啊？这个我们等一下跟大家一一分享。在试驾这台车之前呢，就要来跟大家讲一下，马来西亚公路其实是一个非常危险的，不是马来西亚不了，全世界的公路都很危险。所以在马路上开车难免会遇到一些小擦撞啊、碰撞啊，或者拍摄到人家发生什么意外。如果要把这些麻烦事情减到最低，把这些 argue 减到最少的话，那么新车一定要安装行车记录器。这台 Harver 的 H6 呢，它的中间望后镜的后方啊，有一个 very good job 的方向，就是它有给到一个 USB 插孔啊，你可以直接在那边装你要的行车记录器，这一点也是 very good job 啦。那讲到行车记录器呢，就要来推荐大家一款我个人非常喜欢的行车记录器啦。讲到行车记录器，就要来为大家介绍一个新款的全新的 very good job 的行车记录器，就是来自我们的70迈的 A510啦。这个 A510是一个前后双镜头的超高清行车记录器，它是具备5兆像素的1944P 的解析度，还有 HDR 功能啊。HDR 是什么东西呢？就是那种背景突然间曝光，突然间又变暗，你过桥底的时候，它还是可以迅速的切换那一个光线亮度。当然，它也具备了 Sony Starvis 2 IMX675 的这个感光元件芯片哦，高动态范围提升10%，低光成像能力提升90%啊，还包括了 Dual Channel Recording， 就是前后拍摄镜头，而且还可以在同一个画面上面同时监控还有切换。这一台 A510 呢，它可以拍摄高达60 frame per second， 也就是讲你在开车的时候，有人快速切入你的车道啊，可以放慢来看，而且每一帧都可以保证非常的清晰，车牌号码、车身款式、颜色，通通都可以被清楚的记录下来啊。当然，这个 A510 呢也下放了现在最需要的 4G 无线网络连线功能。当你的车停放在 parking 的时候，如果有遇到任何的碰撞，它会立即向你的手机发送通知啊。比较旧的产品就有一个好像 ADAS 的功能，这一次 A510 也是有这一项功能，它可以侦测前方的这个车辆哦，如果是很靠近了的话，它也会有这个前方碰撞预警功能。如果你的车买的是没有这种 ADAS 镜头，只要安装一个 A510， 你就有这一个功能了，花少少的钱就可以买到那么好料的功能，真的是性价比满满啊！如果你们想要买到这个70迈的 A510 或者其他70迈的产品的话，包括你看好像这种 Emergency Jump Starter Power Bank， 或者是各式各样的行车记录器的话，都可以到70迈的官方网店，我会把它放在影片下方 description 还有留言置顶区那边哦。Shopee、Lazada 还有他们的 website， 有兴趣的朋友都可以点击进去查看价钱啊。那现在就让我们回到今天的主题啦 ，Let's go！ 欢乐的广告时间结束了，我们现在就来试驾这台车，体验一下 Harver H6 HEV Hybrid 版本，走在路上是什么样的感觉啦 ？Let's go！ 哇，敲到头。
OK， 现在就是要来试驾这台车了啦。首先，在我们启动这辆车，把它开出去之前呢，我先要来讲一点点东西，就是这个 gear knob 啊，其实不是我个人喜欢的一个方式啦。它是好像之前 Ora Good Cat 的那一种 design 旋钮式的，可是它是无段旋钮，就是讲你从 R 去 N 去 D， 它不会卡着。你到 D 了还可以继续再转，所以有时候我们在开车要盲操作的时候，好像又要 reverse 要向前，会有一点点的 confuse 啊，这一点我就不是很喜欢啦，我还是比较喜欢传统一点的排档杆，毕竟我还是比较喜欢有一只东西这样抓啦的那个感觉。但是除了这一些，其他方面我个人都很喜欢，尤其是它的这个 head-up display 非常的高清。Head-up display 我看过很多种车款都有，但是要把它做到高清，而且那么清楚，而且不会让我感觉晕眩，这个很难。但是长城汽车有把这一点做好 ，very good job， 而且还是彩色的，我很喜欢。然后中间有一个小荧幕，里面充满了各式各样的资讯。然后中间这边有一个多媒体播放器，是可以支援 Apple CarPlay 跟 Android Auto， 颜色非常的鲜艳，然后滑动起来也非常的顺滑这一点也是 very 的 good job。然后其实刚刚我们已经把这辆车开了好长一段路啦，然后也走了一点轻 off road， 不是很够力的，但是就是非铺装路面。以这台车，因为它的离地间隙比较高嘛，它是一台 SUV， 所以完全没有问题这一台车虽然它是一个 C segment SUV， 但是它不会没有力啊。它是一个 1500cc 涡轮增压引擎，搭配这个马达来驱动这台车所以综合的这个动力表现是高达200多个 PS 然后扭力方面也是蛮高的。再来它的0-100加速，如果你用 Launch Control 的话是7秒多。这个7秒多是什么概念呢？就是那一台最近刚刚出了一个便宜版本的 EV Sport Sedan 的那个时间。可是这个是打油的车，所以我觉得以打油的车跟全电动车款来讲的话，汽油车大部分人的这个接受度都会比较高，包括我啦。所以如果要在 EV 车和汽油车之间做一个选择的话，那么何尝不是一台 Hybrid 车款呢？这一台 H6 HEV 呢，就是一个 Hybrid 车款，所以它可以做到非常省油的这个油耗据说这个油耗一箱油是可以走差不多1000公里这个真的是 very good job 再来就是我们马来西亚的汽油非常便宜，所以买这种车呢，打油罢了嘛，再加上它的电动马达辅助，所以你又可以省油，又可以有力，打油又便宜，真的是太多好处了。在 highway 的行驶呢，是可以感受得到这辆车虽然它是单层镜，它不是双层镜不过它的 NVH 表现 very good job， 表现很好，然后也不会感觉到很多很嘈杂的一些声音出来。轮胎声是有的，但是比起它的另外一个竞争对手，我觉得这个是好很多。虽然它的那个竞争对手有双层镜，但是那个对手的轮胎噪音比这一台 H6 来得更加严重当然轮胎的噪音不是从这个旁边的镜子进来的啦，是从下面上来的。所以我们可以知道的是，这一台 H6 在车底的这个隔音方面是做得比它的对手来得更加好啦。这辆车当然也具备了这个 ADAS 啦，然后也可以做到一个非常聪明的 ACC 自动跟车。这个 ACC 自动跟车呢，比起它的同样一个国家来的竞争对手我觉得聪明很多而且它的操作逻辑也比较容易让人明白不是在 steering 上面一堆盲操作它的这个操作逻辑呢，是用一支拨杆来让你的车进行这个 auto cruise， 更加的人性化，也更加直觉，很容易让你明白怎样操作。然后当然这一辆车虽然它是一个 C segment SUV 大块的啦，可是讲真的，这辆车其实也没有什么死角啦，我可以很清楚的看到前后左右的方向没有什么死角，然后中间的这个多媒体播放器里面，你在打 reverse 的时候也会出现一个360度全景环绕影像这个也是一个让你 parking 的时候很加分的东西啦，尤其是刚刚拿到license或者是身材比较小只的小女生小女生应该不会开车吧？就是10几20岁的女生开车经验比较少的人，用这个360来 parking 是一个很好的帮助。而且这一台车还有这个 auto parking 的功能。OK， 今天这个 trip 呢，其实是一个2天1夜啦。我们从 KL 把这台车驾来新山 Johor Bahru Desaru 的 Hard Rock Hotel， 然后我们明天还会把这台车驾回去所以是一个算是一个 long distance 很长途的一个行驶。过后因为现在我们还在 JB 嘛，我们没有办法做到这一台车的
油耗表现的一个 final 的成绩。所以大家继续关注我们的频道，还有我们的网站，我们的 website www.riderath.com。我们后续会在网站上面更新更多这台车的资讯，还有它的油耗表现。所以大家如果还没有订阅我们的频道，赶快订阅起来，小铃铛跟它嘟下去。接下来有更新的影片出来的时候，大家就不会错过了啦。那接下来有机会，我们再跟长城汽车借这台车长时间的使用，可能1个礼拜，可能2个礼拜，我们再来做一个更加深入、更加 detail、更加 deep 的报告给大家。所以今天这一部影片大概就先讲到这里啦。喜欢我们的影片，继续关注就对了啦。我们下一部影片再见啦。Goodbye.